大家好，欢迎来到本帮谈。3月13日的早上，河北省廊坊市三河市燕郊镇发现一起爆炸，是吧？爆炸地点呢是迎宾路的一个建筑，那理论上来说应该是个餐饮店，是吧？这个它上面那个标题上说了是个餐饮店，而且现在能造成这么大爆炸的，也就是餐饮店了，因为这件事情或者这类事故已经在去年发生过不止一次了，是吧？然后呢，这个有一个目击者啊，他说在爆炸点10余米外经营一家饭店，爆炸时他听到一声巨响，自家饭店的楼顶都被震掉了，是吧？屋子里还有一个顾客在用餐，然后他们就一起跑下来了，是吧？附近10几家店均受到爆炸影响。然后他说，另外一位靠近这个爆炸地的商户告诉记者，自己的店损失严重，是吧？无法靠近爆炸现场，居然据说已经被拦下来了，是吧？那微博呢，今天呢也算是做了一个人事儿，是吧？做了一个人事儿，这个跟这个爆炸相关的呢，已经上了热搜，应该是有两个热搜，第一跟第五，是吧？现在是3月13号的这个下午澳洲时间是3点，那应该是北京时间的这个1点半，是吧？12点半，12点半。那等于这个事情就发生了4个小时，那他没有再压热搜呢，说明还是不错的，是吧？那我们来看一下吧，现在官方的报道呢是1死22伤，但是这个事情呢肯定不是1死，是吧？我们可以看这个照片啊，这个是现场的这个照片，你可以看到这个1、2、3、4、5、6、7、8、9这9个门店，包括这边，是吧？还有这边啊，这个一共有至少5部车啊，再加上这个9家店5部车啊，我不认为这个9家店里面会有多少生还者啊，如果这个真的是有人的话啊，或者这个可能都不是店，是吧？这个六个店是肯定有的，是吧？6个店铺。然后或者说是总计6层楼的店铺，这3个可能是一个门，看这个样子可能像是一个这个电梯或者是走廊啊，这个就不是住人的，但是里面可能也会有人在上上下下的，是吧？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包括这2部车，尤其是这一部，是吧？这一部呢，看他开门了，说明这个人可能还在，没死，是吧？啊，当然也有可能是被这个气浪冲开的门啊，也有可能的。啊，非常有可能。那这边这个呢，离它非常近，当然有可能它是停在路边的车，是吧？说不准啊。但是呢，这6个里面呢，肯定不只有一个人，是吧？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肯定死了不止一个。当然了，你也不能现在说就是这个政府啊，中国政府又开始掩盖人数了，因为毕竟才发生了4个小时，是吧？我觉得这一个死掉的人可能是送到医院去没救活的，是吧？死掉的这个才算。那最终呢，我们还是要等官方的这个数字。当然，这个数字呢，你信也好，不信也好，你自己判断，是吧？但是我个人感觉，如果它不爆出10个以上的话，这个数字是不是很真实的，是吧？就这个冲击力，网上已经有很多视频了，大家可以去看，是吧？很远的地方就可以看到很明显的这种爆炸。这样的情况下呢，我们不说，如果是一个饭店造成的话呢，这个饭店里面后厨至少得有2个人，前面得有1个人嘛，是吧？那至少死3个。我们就算这个饭店什么人都一个客人都没有，是吧？那至少也得死3个人，再加上它周围的这些店铺，是吧？那这个现场救援啊，这是炸鸡店，是吧？炸鸡店。那救援呢，现在已经正在进行中。是吧？那你说这个车被炸成这样，里面的人，你说，要活可能也比较难了，是吧？那这个事情呢，起因呢，估计又是这个煤气，是吧？那它现在很多，尤其这种，为了节省成本啊，你排这种煤气管道什么的，可能比较麻烦，它用这种一个一个的这种瓶子，是吧？煤气瓶。之前也有发生过，就是去年的这个银川的这个爆炸事故，是吧？在液化气罐的阀门坏掉了之后，烧烤店没有疏散人员，然后决定当场更换阀门，是吧？然后炸了，然后呢，这个最后死了多少人我不知道啊，
但是呢，这个也是非常的严重，31人是吧？31人死亡啊，这个现场的这个后厨的这些人肯定全没了。甚至有可能连吃饭的人都一起没了，是吧？因为这个炸的威力是非常大的，这个等于是属于这个点燃煤气的这种炸法，是吧？那应该说是非常可怕的。那这个事情既然已经不是第一次了，那可不可以进行一些监管呢？是吧？但其实是很难的。那第一呢，执法人员呢懒得跑到那个后面去后厨去，而且就算跑到后厨去呢，他也可以怎么样啊？可以挂羊头卖狗肉，对吧？就是说呢，他这个煤气管道也接着，这个瓶子也有，是吧？他平时用这个瓶子，一看到人来查了呢，他就开始用煤气管道，是吧？那这个东西你很难去这个监管的，所以这样呢就会导致一个情况呢，就是说你只能加重处罚力度，就是被我发现了，就是狠狠罚你啊。但是呢，这个会造成的这个影响其实还是非常恶劣的，尤其是很多的现在这种就是说正儿八经的商场或者是小吃街已经很难起势了，是吧？在现在的这种经济的这种状况下，所以很多的饭店其实就是在小区的楼下的，它那个沿街的这个店铺啊，小区门口的这种店铺，甚至上面就住人的，像这个可能这次爆炸上面可能就是住人的，是吧？因为都有点高了，所以上面可能就是住人的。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就是说如果在这样的一个这个地段发生这种事故的话，会造成很大的危险。上面的人啊，其实本身来说，他们的这个住户的他们的生活或者说生命安全也不能得到很好的保障。那所以这个问题呢，更加需要去解决。那我们其实更多的呢是希望看到政府后面能不能至少出一个形式化的这种解决方案也好的，是吧？杀鸡儆猴也行，是吧？那可能性比较小，鉴于去年这个雪灾压了3个体育馆，是吧？这个政府也没有做任何的改变，或者连处罚都没有，那这个都推给天灾了，是吧？那这个爆炸呢，估计也就很难了。像这种炸鸡店啊，责任人可能还能找到，这个如果这个就是说这个 business 的这个 owner 啊，他自己没有在里面干活的话，他只是雇了一群人在里面干活的话，是吧？但是你要知道，雇了一群人干活呢，才比较有可能发生这样的事情啊。自己在里面干呢，自己的命总还是要的，是吧？但是雇人的话呢，那些人他又不懂，他只是按照上面教他的做，那有可能最后会导致非常惨痛的后果。这个，而且他们在很多事情上他是没有决策权的啊，就像银川的这个事情一样。后面你说这么多这个厨房里的人知不知道这个东西有危险？知道，但是为什么他也不敢怎么样？他也不能先跑了，对不对？他看到那个领班在那里换的时候，他也不能先跑，为什么？因为他先跑了，万一没炸呢？没炸，你跑出去把客户全带跑了，那你要负责任的，对吧？你只能陪着他一起死。这个事情之前在这个电动车这个事情上，我们已经说过了，是吧？在中国现在的情况就是，脑子清醒的人，你现在想自己独善其身也不行，是吧？有人裹挟着你一起去死啊，你这个非常难把握这个跳船的这个时机，跳早了，人家会把你揪上来，是吧？继续带着你一起走，是吧？或者直接把你碾死，是吧？你跳晚了，那来不及了，是吧？那你要找一个很好的时机跳，其实是非常难的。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另外一个呢就是扰民问题，因为这些饭店基本上都开在这个小区的这个楼下，所以呢会导致小区最外面的沿街房的这个人啊会受到影响的，是吧？这个事情其实已经不奇怪了，2013年的时候就已经有这样的，是吧？楼下餐馆油烟扰民，楼上住户泼脏水，那这个基本上都是老小区啊会有这样的情况，新小区呢可能油烟的问题可能不是很大，因为它在做的时候呢，它这个管道什么的都已经控制好了，但是呢，潮这个问题解决不了，对不对？这个我们看15年的新闻啊，搜狐的他已经说了，是吧？为什么屡禁不止，对不对？晚上没法开窗啊，然后呢，还有这个什么用火用电安全，对吧？就是说噪音这个东西也就算了啊，用火用电的安全。在这种事情呢，13年、15年都有的情况下呢，到23年的时候呢，还经常有这样的事情啊。这个其实我去年印象也挺深的。
在抖音上也看到过，就是说呢，在深圳龙华区的这个一个女子啊，她向楼下的这个夜宵摊泼水，而且她是随机性的泼，她不是每天泼啊，有时候客人吃到一半，上面浇水直接浇下来了，是吧？导致就没有客人敢在那儿吃了。那这个老板也觉得很冤枉，就他说他这个我在这里卖东西是合法合规的，是有许可证的，是吧？那你这样是干扰我做生意。那上面的这个住户也很冤枉，你天天这么吵呢，我睡觉了。那因为中国人他非常有意思，他们非常自豪的一点就是晚上这个深更半夜出去都有吃饭的，是吧？外面想吃饭都可以吃到的，是吧？他觉得这个是中国的很有优势的一个地方，但是他没有看到给其他人造成的一些困扰，尤其他们自己可能是住在里面的，是吧？住在小区里面的，他们没有这个困扰，但是沿街的话，沿街住房的很多人他其实遭受困扰的，是吧？很烦的，天天有晚上喝酒，是吧？有可能还得吵架打架，得搞到晚上啊2、3点，然后呢，你其实买了这个房子的人很郁闷的，尤其是很多人他一开始买房的时候并不是吧？可能他在买房的时候，开发商给他承诺的是我可能只是租给一些店家开商店的店铺，所以呢就是下班时间是关门的，是吧？没有想到后面可能因为经济的原因，慢慢的他改造了一下，尤其呢有些他本来不是适合做这个厨房的，他后面改造成了这个厨房，所以管道方面有很多的问题，是吧？所以很多人用那个瓶子来烧火什么的，是吧？最后导致的悲剧，这个情况也是很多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13年到现在还解决不了。然后呢，下面就有人来了，这个新闻也是啊，这个是网易，对吧？网易说怎么样呢？他说他是侵权行为，是吧？他说侵权行为，他说如果开的是小吃店，是吧？那如果你觉得很吵很委屈在这里，是吧？正确的做法是应该找管理部门去维护自己的权益，而不是给公共环境制造事端，是吧？所以呢，他的意思是，其实楼下的店主也侵权了，这么晚在那里卖东西，其实也是侵权了，是吧？你要用法律手段去解决问题。好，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5年的这个新闻啊，在这个里面，小区百名业主维权难以奏效，你看到吗？就是说，这些业主啊一点办法都没有，对吧？他说，你看在这里，在呼和浩特市，他说楼下的餐馆已经从2家开到了10家，对吧？然后楼下的一家饭馆更是亮出营业执照、餐饮许可证，啊，觉得说自己是合法经营的，是吧？工商部门呢是主管部门，但是营业执照呢是他们的这个发的，这个他们能做的就是把这个营业执照吊销掉，但是吊销这个也是要有理由的，而且很多你要知道，在中国这种官商勾结的是吧？就是说他也是付了点好处才可以拿到这个营业执照的，对不对？然后其他的法律呢就更难实施了，对吧？就是说你的这个这个油烟啊什么的，这个噪音啊这种东西很难去说的，是吧？就是说你很难去监测，你很难去取证，这个东西实在是太困难了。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就是说，有一个很难处理的问题，而且下面这些商户对他们来说，他们在这个地方开这个店也是经过许可的，是吧？那他如果一刀切的话，其实是比较难的，所以这就是个死局。这个就是个中国的特色，叫3不管，大家都不管，是吧？谁都管不了这个事儿，只能这个群众互害，就是下面的泼水泼客户，然后呢这个吃饭的这个食客报警，然后警察来罚上面的钱，有的时候教育2句，对吧？如果下面那个客户认栽了没报警就走了，那就算了。然后呢不管走没走报没报警，这个吃饭的钱肯定不付，店家肯定有损失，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群众互害，上面该管事儿3不管啊。他说你看我也没有办法，对不对？他这个15年的报道就说了，他说我也没有办法，我们不能太简单粗暴的，是吧？毕竟下发的时候我就直接发给他了，你现在不能找理由把他给直接给没收了，对不对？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这个东西到了23年、10年之后依然没有改变，对吧？所以呢，这个就是一个问题，在中国的粉红啊，一些这种留学生，他到了国外见不到国内的这种大排档，是吧？他觉得这个为什么这么不先进？然后他们
怀念羡慕国内的这种夜夜笙歌是吧？半夜1点下来都有东西吃的这种生活的时候，他没有想到为什么澳洲能不能这么搞？当然可以这么搞了，是吧？我所在的城市有个步行街，步行街周围的饭店，我之前也跟大家说过了，就是说晚上是不能做的，就4点多要关门的，是吧？4、5点要关门的。理论上来说，它这个饭店对面有好几个公寓楼，都是留学生啊，对吧？包括这个步行街晚上其实还是有人，斜对面是红灯区，那他一个星期至少周5、周6晚上开的，可能生意很好，对吧？为什么不让开？政府禁止他们开啊。包括在很多的在我这个地方比较保守的啊，它在我刚来的时候，现在已经开放了。我刚来的时候 ，public holiday 你这种地方要营业都要申请的，是吧？就是说政府可以不让你营业，它规定 public holiday 你不能营业，为什么？因为你营业了，别人也得营业，要不生意就被你抢走了，慢慢就卷起来了，大家都营业，你能开到9点，人家也开到9点，你要开到11点，就会有人跟你开到11点。对不对？那你有可能你开到11点可以存活下去，人家开到11点可能存活不下去，但是至少能抢一点生意吧。那怎么办呢？这个成本怎么打消呢？这个成本就怎么样？克扣员工工资是吧？开始给这个不合法的这种薪水，对吧？或者是这个增加员工的工作量是吧？你比如说这店里本来5个人，你晚上就弄1个，对吧？硬顶过去，然后会造成很多这样的问题。所以它规定不能开啊，这是对所有人都好。那你说这种饭店，说实话是不是不开对所有人都好呢？我个人觉得是这样的，是吧？开了没有人可以满意的，下面赚钱赚的不舒服，是吧？然后很累，天天他妈吵到半夜，对身体也没有什么好处，对不对？上面呢天天烦，睡觉睡不好，对吧？公安呢也没有办法，一直每天晚上都可能要破事，你天天车得开过来，但这个问题又解决不了，对不对？你找法律途径没有办法解决。对吧？你找行政部门，行政部门说我没有办法啊，然后这就是个死局，对谁有好处？我觉得没有人有好处，是吧？包括这个买下这些店铺的这些房东们，是吧？他这个店铺本来可能是用于这种卖衣服啊、宠物店啊这种，是吧？现在弄炒菜了呢，这个损耗也很大，也没有办法，是吧？那你要不租呢，可能就租不掉了，现在这个环境，是吧？所以呢，其实大家都没有什么好处。好吧，我们这件事就讲到这儿，希望官方可以尽快的给出一个明确的数字以及后续的一些解决方案。好，我们这期就讲到这儿，我们下期再见。